哎，我们好像还有个活动只更新了一半。我知道你要说什么。是那个男人要来了吗？啊，没错，无期迷途与动画九九的奇妙冒险石之海联动第二弹了，也来了。这次呢，我们将为局长们带来一场超越宿命的终局之战。哇，剪影都来了，是不是那个男人也要时装了？哎，我先卖个关子。啊，笑死，这个直接揭晓也没有区别了吧。除了新增禁闭者，在联动活动中还有两位大家熟悉的禁闭者将获得全新的联动装束，同时还将上线他们的特别冒险剧情，并且这份剧情呢也会全剧情配音，敬请期待哦。这波啊是局长的奇妙冒险，不过好像还是有点不过瘾，能给局长们再透露点别的什么好东西吗？啊，那就抢先为大家带来这次联动的绝美 KV 吧。哦，好帅的父女二人。那石之海是一个感人至深的故事，我们也期望能与大家一起见证终局。那说了这么多，什么时候会时装啊？啊，快了快了，这次不会让大家像第一弹一样等待那么久。哦，那我懂了，感觉这次是真的快了，好期待呀。